好，欢迎又回来我的 channel 了。那么今天这个星期讲的这个话题是什么呢？也是很多人现在都会问的，就是卸妆乳、卸妆水跟卸妆油呢，这三个是什么分别呢？像比如讲说，在爱多美，我们大家都知道有一个是 Deep Cleanser，然后有 Deep Pure Cleansing Oil，还有一个呢就是很好用的这个 Mouth Cleansing Water。这三个呢里面呢，它都是属于卸妆的作用的。而这个卸妆呢，其实对我们皮肤来说重不重要？我相信现在很多妹子都知道是非常重要的。那么这个卸妆油、卸妆水、卸妆乳呢，都是爱美人士的必备用品哦。那么这些常见的卸妆品之间有什么不同呢？我们就一起来学习一下吧。那么呢，今天我们来学习的就是这三个了，Deep Cleanser 也就是卸妆乳哦，然后卸妆油 Deep Pure Cleansing Oil， 还有一个就是卸妆水。那么今天呢，我会跟所有的爱多美会员，或者是还没有加入爱多美会员，或者是新的完全不知道这个品牌的呢，怎么样去用这三种产品，然后怎么样去选择哈。OK， 第一个来说就是呢，无论今天你有没有化妆，总之卸妆其实不是因为有化妆而卸妆，就算你只是擦的是那个防晒霜或者是防晒乳的话呢，回到家呢，一般的洗面奶和 Foam Cleanser是没有办法把你这些残留物洗干净的，所以你一定要用油或者乳的这个原理来去溶解这个毛孔里面所堵塞的这些，才能够把它去除干净。那么现在有很多妹子可能就是会爆痘痘啊这些那些的，其实就是因为毛孔没有清理干净，它过度堵塞了过后呢，才会导致有这个痘痘的出现。所以每一个晚上在做保养之前呢，一定务必要把皮肤洗干净先，弄干净了过后我们再做保养。OK， 那么现在我会挤出来给大家看它的这个 texture， 它的这个形状是怎样的呢？这个 Deep Cleanser Oil 卸妆乳呢，它是 150ml， 其实本身是可以用很久的。那么你挤出来的时候呢，它是OK， 它是乳状的，好像 lotion 这样子，可是它本身的质地也是油的。OK， 那么当你放上去了过后呢，你一定要等它融化，就是你把它抹开了过后呢，它就会随着你的皮肤融化了。那么它在这个融化的过程中呢，有一个原理我们就叫做那个溶解。OK， 那么它溶解呢，就是相溶的原理啦。所以利用油可以溶解油的特性，因为像我们涂的这个防晒霜跟防晒乳呢，它一定是有油性的这个 base 在里面的，所以它必须要用这种乳状的或者是油状的来做一个溶解的动作。那么它溶解了过后呢，在按摩的过程中，它能够把这个防晒霜或者是我们涂的 foundation 啊、healthy glow 隔离霜之类的这些呢，把它的油脂类分解了过后呢，然后还有毛孔分泌的油脂混合了空气中的杂质一起把它清理干净。所以这个就是卸妆乳的这个用途跟它的用法是这样的。你每一次呢回到家过后，你的脸是不需要湿的，就是直接把这个涂在脸上，然后等它差不多，你把它就是涂均匀 ，OK， 然后就差不多涂均匀了过后呢，你大概如果可以的话，等1到2分钟，有时候这个过程可能1分钟里面就搞定了。所以你觉得它的这个乳状慢慢变成油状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做按摩了 ，OK。那么刚才我这边有放一点的这个 eyeliner 哦，那么那个 eyeliner 就是 Atomy 的这个 waterproof 的 eyeliner。这个卸妆乳呢，它是什么妆容都可以卸的，就是 eyeliner 啊、眼影之类全部都可以卸的。所以如果你放在这个 eyeliner 上面的时候呢，也是一样，放在那边过一阵子呢，过后你做按摩的时候，全部就能够把它融化掉了，这非常重要。然后呢，为什么这些它是属于乳状然后变成油性呢？是因为它的清洁力非常非常的高，而且它又不会让皮肤达到这个干的效果。像这个 Deep Cleanser 里面呢，它有很好的成分，它有的就是人参精华，还有就是那个胡萝卜素 A。 所以当用这一支的时候，它不单只是可以帮我们做到这个卸妆的效果，它也能够帮我们的皮肤做到提亮还有 firming 的效果。所以当如果你本身晚上只是你这样子用，就如果晚上的时候呢，每一晚你这样子用的时候，大概一个星期里面，你会发现到你的皮肤变得很蓬，就是很水水蓬蓬的感觉，其实就是这个卸妆乳的效果。那么呢，它这个最大的特性就是它能够维持弹性，然后给你这个自然光泽。维持弹性的这个原料来自于人参还有银杏叶萃取物，自然光泽的是来自我们这个绿茶的萃取物，然后它的保湿效果呢是来自于这个胡萝卜的萃取物，还有它的维生素 E 啦。所以这个卸妆乳不单单是卸妆，其实在卸妆的过程中呢，它也是可以帮我们做到这个保养的效果。所以这个 Deep Cleanser 呢，它的价格只是34令吉，所以很多人呢都会回购这一支。我本身用这一支是用了3年，就是觉得它的味道很好闻，就是很清香的味道 ，OK， 很清香的味道，很好闻。OK， 像它现在已经变成透明状了嘛，然后我们就做按摩。你做按摩的时候呢，有时候如果你刚好幸运的话，你毛孔里面的一些比较硬的这个粉刺也是一起可以揉出来的。OK， 那么对于这个卸妆这边呢，就是你在揉的时候呢，它很快呢也是能够卸妆了。OK，
这个是 waterproof 的，刚才揉揉一下，它也是没有了。那么当你涂了过后呢，记得用棉花或者是用 tissue 呢把它抹干净，OK？那么如果你抹干净了过后，你的脸呢，它就应该呈现一个亮光的效果，而这个亮光的效果呢，并不是只是来自油哦，因为每次我做了这个动作过后呢，我的还会是用一点水，OK，用一点水来做一点乳化，OK，再用这个水来跟它做一点乳化过后呢，然后再跟它抹干净过后呢，我才用这个 cleansing foam，就是 Atomic 的 foam cleanser 来做第二次的深层清洁，清洁真的非常重要，你把清洁做好呢，皮肤呢就好了58%了，OK，这个就是它的 deep cleanser，OK，所以现在第二个下来呢，我会介绍的就是这个。Deep Pure Cleansing Oil，OK，这一支 Deep Pure Cleansing Oil 呢，它是非常非常厉害的，因为我相信在市场上你们会有看到很多就是 Cleansing Oil 拿来卸妆的，对不对？那么卸妆油呢，在一般上市场上我们用的呢，都会给我们皮肤有一种很干的感觉。那么如果是属于化淡妆啊，或者是皮肤偏干的女性呢的皮肤呢，我们都会建议用这个，因为这个的保湿效果非常非常好。像刚才如果我用了过后呢，这皮肤是滑滑润润的，OK？那么如果是讲说有时常化浓妆，像模特儿啊之类的，他们就要用这个 Deep Pure Cleansing Oil。而这个 Deep Pure Cleansing Oil 呢，Atomy 的这个呢，它最出名的其实就是它里面有七种发酵的油了，OK？这七种发酵的油呢，它是通过240个小时发酵而成的，而且它的发酵物呢是用一种叫做红曲霉的这个物品呢来做到发酵的。那么这个发酵它的作用是什么呢？发酵的作用就是让这些精油它能够更大的发挥它本身的养分。所以它里面的七种油呢，它有阿甘，阿甘就是阿拉甘果油，然后橄榄果油，还有就是葵花、cocoa、绿茶、夏威夷果，还有东柏，就是这七种的这个油呢。而且它还是在27度保持27度，然后湿度是在78%的情况下发酵的，通过240个小时等待的，我们叫做这个宝物，所以它的清洁效果非常非常棒。如果是每天晚上你做用这个来下你的这个浓妆，或者下你的比较浓的这个 foundation 啊之类的话呢，你会发现到你的毛孔啊，在很短的时间里面它就会收缩不见，而且是完全不会让皮肤有过干出油的情况，所以这一支呢，我也是大大的推荐。然后除此之外呢，我很喜欢它这一支，是因为呢，它也是用了这个天然植物的成分来打造的，比如讲说用这个玉米、土豆还有地瓜里面萃取的山梨糖醇哦，所以它能够达到就是让皮肤湿润清爽的感觉，同时呢，还有打造一个很健康的皮肤状况。然后它里面的油呢是非常特别的，它能够帮我们毛细孔里面呢的那个污垢清洁的非常非常干净。也就是说，当你用这一个的时候，你在一天晚上就能够看到呢，你的毛孔缩小的程度是非常非常小的。那么接着用了这一次过后呢，过后每一次做了清洁过后，记得一定要做保湿，也就是一定要用 toner， 非常重要。OK， 所以好处就是呢，你一挤出来的时候呢，它就已经是油了。OK， 已经是这个油了，很滑的油。OK， 方便就是在于你不需要等它融化，而且通过你的手按摩呢，马上就可以了。像比如讲说，我做一个示范，就是这个 waterproof 的这个 eyeliner， 对吗 ？OK， 我会放在旁边这边还没有洗到的。OK。OK， 它的味道非常非常的香 ，Deep Cleanser 也好 ，Deep Pure Cleansing Oil 也好，它的味道都非常清香，我很喜欢它们的味道，就是很natural 很 organic 的那一种。OK， 放了这个过后呢，你马上做这个揉的动作，它卸妆的那个速度非常非常快。如果你用的是属于比如讲说像那个眼睫毛啊，不是眼睫毛那个 mascara，OK，、okay, mascara 是 waterproof 的 ，eyeliner waterproof 的呢，用这个它的卸妆效果非常非常的快 ，OK， 所以你也不用担心说哎这里卸妆的功夫啊不够久而卸不干净，不会。可是这个重点来了。所以你刚才那个油呢，完完全全就是在你的脸部按摩做一个卸妆的动作过后呢，记得 OK， 记得下一步呢，先冲水 OK， 先冲水，冲水呢它马上会有这个乳状的，这个动作非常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叫做乳化过程。这个油因为它非常的细，所以跟它去了毛细孔里面，把你的这个污垢里面清洁出来过后呢，溶解了你的毛细孔里面的污垢，然后用水把它带出来 OK， 把它带出来，所以你一定要用这个水OK， 所以你只要冲水，它马上干净，而且它的油是100%溶解，完全不会给你有一种油油腻腻的感觉，完全不会。所以我非常建议油性皮肤的人，你可以用这个，因为有时候油性哦，你要看你是本身是油性呢，还是你因为皮肤堵塞而导致油性呢。所以你做这个的时候，皮肤的那个毛细孔清理得非常干净，然后因为油性肌肤的人，他们的毛细孔也比较大，所以这个对毛细孔管理也很好。所以你只要一碰水马上洗哦，马上干净，就好像是冲了肥皂这样的感觉，马上干净。干净
而且它这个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效果，就是这个deep cleanser 也好，它的卸妆乳也好，卸妆水都好，用多了过后呢，你的脸除了变干净之外，而且还会有亮白的感觉。它不是美白，它是亮白，因为你本身的皮肤除了达到清洁之外呢，维生素它里面的材质用得非常好，所以你的皮肤会有白里透红的这个现象出来。所以我非常非常的建议，如果你要选卸妆的话，你一定要是爱多美的，那么你就会看到很大的分别。接下来呢，会讲到的就是这个卸妆水了。所以这个卸妆水的特别之处在哪里呢？这个呢，所俗称的就是给懒人用啊 ，OK。那么这个呢，它是有这个轻松的清洁，还有角质管理。我们的这个角质，其实这个cleansing oil 跟 deep cleanser 呢，它们也是有角质管理。像这个它的角质管理非常好，因为它还可以补充水分，所以它是属于多功能的卸妆水，不是单单的卸妆水而已，是多功能的。那么呢，它这个的是这样子的 ，OK。这一支呢，其实也是我的最爱东西。这三个卸妆的呢，我都有，每一支我都有，然后每一支我都有用的。OK， 那么这个卸妆水呢，它特别之处就是在于它是含有这个维生素丰富的酸甘菊萃取物，而且它是不需要洗脸的这个温和卸妆水。它的这个纯度呢，Natural 的 Origin 呢高达84%，也就是它有 Eco Cert 的，它里面所用的这些材质呢，全部都是 Organic， 而且它的 Origin 是高达84%那么高的，属于非常温和。如果讲说皮肤敏感啊，或者是小孩子的皮肤，这个小孩子也可以用，因为他们的产品都是属于 organic 然后 natural， 可是他们有很高科技的这个 process 方式，所以如果小孩子用呢，其实基本上也不引起任何的这个过敏反应。 OK， 我讲到这个卸妆水，就是刚才打开的时候呢，它是这样子的。那么用的方法非常简单，就是用一个棉花 OK， 然后按出来，你按它的时候呢，这个水它就会沾到这个棉花上，就直接擦拭在你的脸上，或者是擦拭在这些地方就好了 ，OK。那么它是不需要冲洗的，因为它是多功能，所以它也能够当做 toner 这样子用。那么我建议就是呢，你在按了一次洗抹了一次脸过后呢，再抹第二次 ，OK。因为第一次抹干净过后，如果你是不打算洗脸，就今天晚上你不打算洗脸哦，你就第一要抹了一次，再抹第二次 ，OK。然后那个时候你才去睡觉。所以这个清洁肌肤呢，它并能够提供这个湿润感，因为如果你是本身是睡在这个冷气房的话呢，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本来做了保湿。可是保湿没有做到锁水的动作，所以在睡觉冷气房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保湿的这个水分呢，它会逐渐的蒸发掉，反而让皮肤更干。所以做保湿的动作一定要做锁水动作 ，OK。然后它可以轻松的卸除脸上的浓妆 ，OK。今天我们也是要做一个示范，就是这个OK， 也是画这个 eyeliner， 就是我的 proof 的 eyeliner 呢，然后用这个来挤压。OK， 挤压过后记得这三样都不要进到眼睛，因为它会有点辣辣的感觉，不要进到眼睛。所以这个涂了过后呢，马上一抹呢就掉了，马上一抹就掉了，而且是非常的湿润。这个呢我非常喜欢的来就是抹在自己的后颈啊、耳朵这些部位，都能够做到很高的清洁效果。有时候如果你试一下回家，如果你只是用洗面奶，就是用干式洗脸，再用这个抹多一次，你还会发现到，哎，为什么还有污垢，就是这个原因啊。还有另外一个 tip 就是，如果你抹了一层过后呢，如果你去冲水 ，OK。只是冲水呢，然后抹干净，那个清洁的效果就好像你洗了泡沫一样。我会非常建议，就是像之前有一个会员来的时候呢，他的脸是属于敏感，可是很油的，他用很多那个细油脂，所以用了越多呢，皮肤越敏感，然后越来越油。后来我就跟他说，如果你不嫌麻烦的话，你就用这一支，白天起来的时候呢，抹了一次，不用洗脸，不用用肥皂洗脸，抹了一次过后洗脸 ，OK， after that， 然后你再用。再用一个棉花按多一次，然后再抹多一次，出门一整天你都不需要用那个细油脂 ，OK。那么他试了第二支过后呢，第一支过后，在一个星期过后呢，就跟我再拿多两支，所以这就证明了这个效果是非常非常的显著的。Atomic 的所有产品呢，都是有经过 dermatologically tested 的 ，OK。像 for example 这个 Mouth Cleansing Water 呢，它是天然的温和成分，适合全家大小都可以用 ，OK。所以讲说刚才说给小孩子用这个，不是我本身讲的，而是这边说全家大小都可以用，而且它里面有七种天然的草本植物成分，它可以舒缓肌肤，还有活化肌肤。这个活化这个字用的非常好。为什么它的产品用了过，你的皮肤会越来越年轻，越来越好？就算只是单单用卸妆都能够看到这么大的效果呢？因为它用的是活性成分，所以它能够活化你的肌肤。而且你看到就是它有 Eco Cert 认证的， Eco Cert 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机构呢，就是去验证任何的这个 skincare 品牌呢， body care 也好， skincare 也好呢，它是属于有非常高超过 80% 的这个材质里面都是 organic 做的， OK， organic 做的。那么它这个 Eco Cert 呢，它有认证就是洋甘菊是非常好的材质，洋甘菊的这个萃取液，上黄米萃取液，上黄米呢它是属于一种发酵的成分，它能够增强皮肤的弹性， OK。 所以这个卸妆水它是多功能，全部东西都是多功能，就是用久了过后呢，皮肤
肤不单止清洁，而且还会越来越好。OK， 还有一个 Ecoset 的认证的这个绿茶叶，还有它的金桔萃取物。OK， 它有丰富的维他命 C， 我还不知道这个有丰富的维他命 C， 然后它能够舒缓还有调理我们的肌肤，真的真的非常好用，我就是非常建议。刚才我说的价格，马来西亚价格这个才34零级150 ml， 然后这个呢是75零级，才75零级这样子的话，以前我买的大概都要200多块一支，这个才75零级，我能够买2支，而且里面还有那个红曲霉的发酵成分，就是非常非常好。然后还有这个这么多功能的 Ecoset 验证出来的猫酸性 water 才60零级，这个是300 ml， 我本身如果每一天用都可以用2个月到3个月，所以它的东西就是高品质低价格，绝对品质绝对价格。 OK， 所以今天呢我所分享的就是这三个，我希望在这三个里面呢你们都能够找到你们爱用的产品。还有就是谢谢你们呢今天来观看我的这个 YouTube Channel， 记得哦，你们一定要 subscribe 去这个 YouTube Channel， 然后呢你一定要把那个铃铛按下去，因为下一次我有什么新的 video 出来的时候呢你就会收到通知啦。 OK， 好的，谢谢大家咯，还有祝大家有个愉快的一天，拜拜，下次见。